看一下啊，青田瓯江，巍巍鹤山，泱泱瓯水，刘基、张乃器等先贤智者生于瓯江两岸，名扬五湖四海，畅若星辰。什么硕果要精，哎呦，这个刘基床下有知的话，看到青田的现在这个德行啊，他的棺材把他按不住了，是吧？还要骨硕金个，刘基就算是青田人的话，妈的，他这都是给先祖蒙羞呢，啊，千万不要说刘基是青田人，啊，然后厚积而薄发。你现在的位置，不过今天天气还是挺好的。